盘点世界上评分最高的运动番，强风吹拂也只能排倒数。第7，超智游戏 MAL 评分8.33，这是一部斗智型的棒球番，也可以说是棒球版的《赌博默示录》。别看它是一部运动番，动画内容讲述的却是场犯规大战，比赛双方都为了抢先犯规而展示出了各种犯规技能。故事的主人公杜九地东亚原本是一名活跃在冲绳的业余赌球选手，但在他的身上充斥着棒球赌球无败绩的神话。他的取胜之道不仅仅源于棒球技术本身，而是他将心理战发挥到了极致。不同于其他的热血棒球动画，超智游戏从战术策略角度为我们开拓了新的思路。主角东亚不按常理出牌的做法，颠覆了我们对比赛的认知。结局精彩的反转，敌我双方心理的交锋，所有要素层层铺垫，让观众们充分体会到了智斗的快感。第6，强风吹拂 MAL 评分8.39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这是一部看完让人想要跑步的动漫。当我在看这部番之前，以为番剧内的角色都会潜能爆发，并开启外挂模式，但当我真正看番时，才发现原来强风吹拂是那么与众不同。无论是外表执着，甚至可以说是偏执，但其实在心中比谁都细腻的青揽辉二，还是从孤独的奔跑中解脱出来，最终不再孤身一人的王牌阿走。无论是敦厚老实的留学生穆萨，还是带病出征的神童；无论是乐观单纯的双胞胎兄弟，还是为找工作而奔波的 King 哥；无论是一丝不苟的阿雪，还是不信命运的尼古学长，甚至是那个瘦得如同豆芽菜的死宅王子，在剧中都有其不可缺少的特点。就是这样一群不完美的人，却跑出来最完美的成绩。第5，花牌情缘 MAL 评分8.46。对于篮球、足球、棒球、游泳番，漫迷们已经屡见不鲜，但却有一种名叫竞技歌牌的运动鲜为人知。而花牌情缘就是这样一部以打牌追求梦想又让人热血沸腾的动漫，并且不同于其他动画，也没有传达一种主角光环的概念，要么天赋异禀，要么菜的一逼但能绝地反杀。而花牌情缘却是你再努力，我也一定不让你赢。花牌情缘告诉我们，在追求梦想的道路上，也许不会一直都是一帆风顺，偶尔也会有挫折和坎坷，但这并不会使前进的脚步停滞。收拾起心情，继续不懈努力，错过的终究会在未来收获。第4，乒乓 MAL 评分8.62。2014年，乒乓动画版走入荧屏，虽然只有短短11集，但却吸引了许多漫迷的追捧。在日本，乒乓被誉为绝不逊于《灌篮高手》的竞技神作。乒乓的故事很简单，讲述了5位高中乒乓选手之间的天赋竞争。有天赋的人打不赢努力的人，努力的人打不过有天赋又努力的人，有天赋又努力的人打不赢比他更有天赋更努力的人。这就是残酷又真实的青春故事。乒乓确实是一部天才的作品，青春如此混乱，人生如此迷茫，乒乓却用一项运动竞技简单又清晰地讲述青春与人生。当你越投入一件事，就会越感受到自己多渺小。如果这时有辆车就好了，能驾车去看看这广袤的世界。点击左下角打开懂车帝，首页点击排行榜，每月汽车的销量、降价等榜单任你查看，让汽车真实销量数据说话。如果有一天你所认知的一切都被无情碾碎后，你会选择退出还是继续挑战呢？